am I？ 我在哪里？到最后一期了，我觉得我不知道大家有什么感触呢？我留下来，因为我过几天我可能只要有办法出门，我就要去剪头发，不然你看，刘海长了会变成这样。连我自己都看不到歌词了。Where am I？ 我在哪里？曾经看过有歌迷朋友点播的歌，一开始看到歌名的时候没听过，后来就打开了，然后被感动了。希望今天呢，我这个版本的带给你不一样的感动。这首歌叫做《你的答案》。也许世界就这样，我也还在路上，没有人能诉说。也许我只能沉默，眼泪湿润眼眶，可又不敢懦弱，低着头，期待白昼，接受所有的嘲讽，向着风，拥抱彩虹。勇敢地向前走，黎明的那道光会越过黑暗，打破一切恐惧，我能找到答案。哪怕有你之光，就驱散黑暗，丢弃所有。一场失败的爱情像个笑话，热的时候心乱如麻，冷了以后看见自己够傻，人怎么会如此容易无法自拔。一场无谓的爱情像个谎话，甜的时候只相信他，哭了以后每一句都可怕，人怎么会如此难以了牵挂。交换一生是我非我，苦与乐一年之后总有虚名的晴空。如果我们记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感谢大家的陪伴，有缘我们在一起喝杯咖啡，听听我唱歌。